今天应该是因为第几？第六节课了。你今天上午做的豆腐，我也看了，反正是渣渣多得很。然后你的加了泡海椒，泡海椒没有摘碎，就是也切的痛快，就不好看。嗯。豆瓣也没有摘，然后就是你说不够麻，不够麻了，就是因为花椒分的太少了。主要花椒是属于那种比较挥发比较快。在我的观念中，还师傅教指令就是把你的一个套路教给你。没得最好吃的菜，只有更会做菜的人。是这个道理，因为技术本身不挑人，只有是看人咋子掌握的技术。今天用我豆瓣儿，你再做一次，做一次了之后。再对比下，看是哪个出了问题。我先留着。豆腐你有干巴巴的看吗？油不够，颜色有点差点了。我是啥子？前天没有够好，你再磕了哈会儿的，你把那泡，你看那泡开，你看要出水了，看到没？水都冒出来了。麻婆豆腐前够不好就水就冒出来。我的评级来说，他刚刚撒了一东西的顺序。应该是先撒海椒面跟花椒面。你先撒啥？我先撒葱村儿。为啥子先撒葱村儿？因为我现在是葱村儿也可以吃，拿那个高点八斤花椒面跟辣椒面一哈子拎来往嘴巴头扔。那是你想的。嗯。啊，油没掌握好，你看它那个油比你那个油稍微多点点，然后它那个颜色会比你的红一点，然后是你的是顺序放错了。嗯。昨天吃了吧，今天在前面半锅烧的，里头还水。好久没。嗯。挺神经，声音越大。就开得越凶。我要蛋了，没怕了。